大家好，现在是2020年8月1号的晚上。进入到8月份，50天没有台风生成的太平洋进入了台风爆发的模式。今天晚上8点钟，第4号台风黑格比已经在我国台湾以东洋面正式生成。这距离它成为台风胚胎只有1天半的时间，距离上一个台风森拉克生成只有6个小时。晚上8点钟，它的中心位于北纬21.3度，东经126.9度，距离我国浙江苍南东南方向大约950公里。中心附近最大风力有8级，18米每秒。预计它将以15公里左右的时速向西北方向移动。2号的晚上将会进入到东海，3日白天擦过或者穿过我国台湾省的北部，直指我国浙江到福建北部沿海。预计3号的晚上将在浙江到福建北部沿海登陆。它所处的位置非常长的时间没有台风生成，海温超高，都超过了30度，这也是它飞速发展成台风的原因。到达我国的近海之前，这个能量的供应都是非常的旺盛。它小巧的体格也让它发展比3号台风森拉克要容易得多。今天晚上，中央气象台大幅调强了黑格比的强度预期，预计3号晚上它将在东海的西南部加强到10级的强热带风暴级。3号白天到4号白天，台湾以东洋面、东海南部海域将有6到8级阵风9级大风，其中东海南部部分海域风力可达9级，阵风10到11级。3号起，华东的浙江等地将会有大暴雨现身。之后它将继续向华东内陆挺进，影响华东的更多地区。由于黑格比的生成异常的迅速，发展非常快，结构紧凑，后续不排除有继续调强发展预期的可能，后期的路径也有小幅调整的可能性。请在福建、台湾、江浙沪一带的朋友一定要关注它的动向，做好防台的准备。好的，感谢您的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